抽到了这么一个宝地的血剑。哎呀，臭王爷太抠了吧！不过说实话，月美人的这个皮肤应该也是蛮喜欢的，嘿嘿嘿。毕竟这是一个看脸的时代呀。话说，淑芬化身吸血鬼的样子，帅气中还有那么一丢丢的可爱。尤其这一对吸血鬼的牙，真的太萌了。只是这牙，有没有感觉更像哈士奇了呢？走路的时候，背后的蝙蝠披风来回摆动，有点酷呀。只是为什么氢气球的时候披风就不动了呢？让人摸不着头。我去，谁要板砸我了？让我抓着，我饶不了你！小奈布，都说开局抓你很不明智，不过对于我们约美人来说，小意思嘛。撒撒嘴啦，都是两刀，抓谁还不都一样？还有他说，哎呀，不是我说你，不知道我带闪现了吧？瞧瞧，趴下了吧？当我面变小，真当我看不见你吗？我可是吸血鬼耶，眼神好得很嘞。不止他走不了，你也得吃刀，咬你一口，把你也变吸血鬼。哎呦我去，以为我没看见你吗？趴下吧，切，跟我玩伤刀机械，找到没有用。新皮肤的手感相当不错嘛。啥造型啊，这快去救人嘛，鸟救什么的，你太贼心狠了呢。嘿，冒险家，你让我穿点啥好？变成小蘑菇就以为我看不见你了，这个短板救不了你哦，快快跟我走吧，送你20多欢乐仪。哎，看大家明明往这个方向走了，怎么没看到人呢？哎呦，被发现了，你可别想走哦。小老板闪现直接蒙到，嘿嘿，搞定。小黑妹应该是不敢来救人了，嗯，放他走地下吧。话说现在宝宝们最喜欢淑芬的哪一个皮肤呢？快快评论告诉三爷吧，三爷我爱你，你爱你哟。